的每一位同学啊，在今年的高考当中都能够取得你们理想的成绩。我给大家唱一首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啊，献给我们所有同学，以及我们当中的一系列我们高三的老师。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来看你。为了这次相聚，我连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。在漫天风沙里，直到山穷水尽，一生和你相依。